看看新闻网。哎，坤毅，这次你的目标是这个上班的人潮，对不对？对，在地铁站。你的 VCR 一出来，我一看地铁，完蛋，啪，我一手手汗呢。为什么？我好为他捏把汗，因为刚刚我们之前呢，看见郭伯承，他是一个晨练的公园，对，那是一个非常悠闲的地方。哦，而且老人家们又特别慈祥友善。对啊、是。对。老人家对郭伯承是抱着来享受的，哎，有趣啊，好玩呢、啊。可是你看那些经过的路人，在地铁周围的都是紧锁眉头的。带着挑剔的眼光来看你的，所以你在那一瞬间能把他们征服，我真的很为你捏把汗。事实上，你做得非常棒，坤毅。谢谢。尤其是哪一点，我们不说后面，就说一开头，一个往后仰，一秒钟就把大家拿下了，这个设计好棒。然后因为这是在地铁上，我们的时间，因为大家赶着上班，其实大部分就是可能会觉得哦你在做什么，然后就走了。只是我想说，哎，给我一分钟，啊不，我十秒都没有。他就走掉了。最后终于找到一对啊，他们愿意给你十分钟的，对吧？在等车的人是，尤其你把他的咖啡整杯变不见的时候，那男的一方面觉得惊喜，二方面其实他想扁你，我觉得。对，所以他就会留下来了。还好你又把他变回来了哈。在这个举目无亲的上海比赛，真的很失落的时候，你怎么解决你的情绪啊？我觉得就是每天晚上就是跟女朋友说说话吧。就是每天一定要做的一件功课，就是至少能够让我比较，因为有时候有些话就是也不知道该就是找谁说，也许我想要就是安慰的时候，至少我可以找一个人这样子。啊，太好了哈、啊，不像我都只能找豆豆姐聊天，没有女朋友。我怎么不知道啊？我们有微信啊，你忘了吗？好，不过我也是有一个小小的建议哈，还是在于这个对话的对白。所以像刚刚我就觉得很可惜，你要把咖啡变出奶的前面，你只讲说我要把这咖啡变得更好喝，当下我觉得有点可惜。我觉得你应该用最简单的咖啡术语，就是先生，要加奶还是加糖？啊，对，是。当然他可能会说加糖，你必须要有备案。如果他讲加糖，你怎么处理？如果他讲加奶，完全符合你接下来要做的事儿，而这个模式会变得更加的合理，戏剧性，而且是更多的互动。而不是你直接告诉他说我现在要变得更好喝哦，你仔细看哦，很好喝哦，哎，奶来了，奶来了。不要忘了街头魔术要的是互动嘛。是，也许你可以思考一下，好吧，小小建议。谢谢老师。我叫司徒建祥，今年21岁，来自广州。刚接触魔术，我并意识到自己对于这一领域有着不错的天赋与领悟力。在我学习魔术的第一年，我就拿到了我人生中第一个奖。幸运的是，我得到了很多魔术上的前辈对我的指导，使我的实战经验稳步提升。路就在自己的脚下，魔术之路上我一直走得小心翼翼，一步一个脚印。这一次是该到了破茧而出的时候了。司徒建祥，加油！我是魔法偶像司徒建祥，接下来请看我的街头魔术。